小家动会带你看遍世间动物奇趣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小佳。如今，在这个残酷的地球上，依旧能够生存的物种，可以说都进化出了能够适应环境的能力。灵长类动物进化出了发达的大脑和灵活的手指，猫科动物进化出了尖牙利齿，犬科动物进化出了社会关系，就连一直想飞也飞不高的小鸟，都进化出了一对翅膀，可以飞上青天翱翔。而在我们的印象中，在所有鸟类当中，除了老鹰之类的猛禽，其他的小鸟性格都比较的温顺。小佳我一开始也是这么认为，直到我看到这个叫做伯劳鸟的家伙，我才明白，原来在鸟类的世界也存在着心理变态。伯劳鸟被称为全球最不好惹的鸟类，很多动物都对它避之不及。伯劳鸟又被称为屠夫鸟，因为这种鸟有把猎物插在荆棘树枝上的习惯，样子好像一个正在视频前的你，如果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不够、中途疲软、阴茎短小、虚汗、阴囊潮湿、肾虚引起的腰酸背痛等男性问题，可添加中医老师微信8783400中药秘方调理，对症下药。记住中医老师问诊微信8783400，海内外患者朋友皆可免费咨询。老子就指的是伯劳鸟哦。对此你有哪些看法呢？视频素材来源网络，由小佳剪辑制作。想了解更多的动奇趣，请关注小佳动会。我们下期再见。